刘小姐，莫先生不吃不喝，并不是从可爱死了之后才开始的，是从你们的孩子没有了之后开始的。莫先生，您的针头被拔掉了，我去叫护士。童小姐，我忘了拿大衣了。哦，谢谢，我出去一下。今天穆振飞来找过我，他为了孩子的事向我道歉。我嘴上虽然没说什么，但是我心里觉得很荒谬。每个人都来向我道歉，舅舅来向我道歉，你太太来向我道歉，你妈妈也来向我道歉，你的小舅子还来向我道歉。仿佛每个人都以为只要向我道过歉了，所有的一切我都可以当作没有发生过，所有欠我的都可以还清。但是我回头一想，我爸害了你们，欠了你们，又有谁来向你道过歉？我为我爸对你做过的事情向你道歉。童小姐，这戒指是莫先生知道您喜欢，花了好多心思才找回来的。您愿意的话，就留着做个纪念；要不，把戒指卖掉也值一些钱的，您就留在身边以备不时之需吧。
你回来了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的？我打了电话给丁管家，我什么都知道。在妈的心里，我儿子是个意志坚定、身体强壮的男人，无论遇到什么事儿都不会倒下来，除非他意志消沉了，自我放弃了，要不然怎么会病倒了呢？妈要你答应我，振作起来，因为你要帮妈办一件事儿，一件大事。我记得，这个月是妈妈的生日，是下个礼拜一。你想怎么庆祝，我都帮你办。穆老太太，莫先生，你们饿不饿？我去给你们弄些点心吧。谢谢。儿子，快上楼洗个澡，换件衣裳吧。嗯。妈，留下来吧，别走了。先去洗澡，一身的药水味，你妈受不了。说是莫少谦啊，莫少谦这小子最近那可是扫把星缠身啊，这刚刚死了个儿子，这没多大会儿老妈也死了。哎，还没死？早晚都是死了。哼，哎，你说那个老太婆的事情穆永飞知道吗？当然不知道了。莫少谦的不把她当老婆，你想啊，这婆婆都快死了，当媳妇的那应该侍孝床前才对啊。你看他现在连影儿都见不着，选墓地呀，更没他的事儿。你今天倒是聪明一回了。哎呀，死了个儿子，做生意都没心思了。如果老太婆再死了，我真担心他会守丧三年。我还想利用他来对付穆长河呢。哎，那我说，那咱们得想个法子让莫少谦打起精神来，给他加加油。哎呀，你今天是聪明两回了。哎呀，老的快死了，这嫩的还不知道，这太不像话了吧。